方的给瑞宝了。辉宝又重新挑了一根，这东西抢过来抢过去会变得更好吃，因为付出了劳动。乐宝这里倒是没人跟自己抢，自己的东西放在这里，什么时候吃都行，只是有点略显孤独。这是瑞宝和辉宝在家时的样子，辉宝正学着妈妈把竹子拿到隔壁房间去吃，这模样学得有模有样的。而瑞宝则坐在房间的一角，独自吃着竹子。不过辉宝看到爷爷来了，立马放下手里的竹子来和爷爷玩。相对于竹子而言，爷爷显得更重要。姐妹俩现在越长越大，但反而对爷爷们依赖性却越来越强了。辉宝看到爷爷走了，来到了姐姐这边。瑞宝直接不顾姐姐是不是碍事儿，直接踩着姐姐的身子爬到爷爷身边，让爷爷陪自己继续玩。早点吃完，姐妹俩看到通道门打开了，自觉地走出门上班。晚上下班，爷爷来到园区，此时瑞宝爬上了高高的树顶，而辉宝就喜欢黏着爷爷，就在爷爷身边躺着玩耍。之前